比旺，还比旺。老子把那个香炉去，看看。我是要有上文的人。好歹哈。能不能就是比我还是更大。啥话子？老子把那个香炉去。我跟你说一个，我跟你喝了。哪里？老子叫我来耍，来耍他！这个怎么找到你了？曹华仔，曹华仔，你算算吧。曹华仔，听着，曹华仔，你，曹华仔，光是玩就输没过，老子还打你打！你狗日的那个样子，你看看。再打！曹华仔，打！曹华仔。你看看又是老子把他降都不起。打！你是？我说完别人就是。他是你老汉儿呢，曹华仔。我瞎说吧。你娃儿曹华仔。我哪里让他们关起耳屎？他打你有错吗？我老百姓要乱说。老子老就说了，从来不打你，你老子是在搞菜。我有抓这里，我有抓这里，打抢。抢！我没找到同事而已的，抢！抢！记着去，小子，找老大好。我从来相信你这个玩意，找老大想动起来。过来院是平样子，我老百姓人，我看你是老百姓人，你想把你搞到抓走的？我哪里人啊？去搞！去搞！老百姓人，走，快走去搞！啊！曹华仔，曹华仔，你是不是啊？回来把我当犯人了，会不会？我老百姓了。你做的错，做的好吗？我还表现不够好，你喊我做死要死了吗？我那天上学校上课，你为啥子来呀？我生病了，这个你要啥子钱的？我操心，老子摆个好问你才可以。我问你说的，我问你说没有？问啊，啥子啊？老子现在不听你说了。臭娃子，你长大了，真的是。变老了，他现在吃比想的比想多。我从来不嫌你没饭，我先告诉你。出来了，五千。咋了，哥仔？从哪里问妈要点钱开始？我从来没养几年妈给我那个妈，我这就算了。出来，先说老子说的。小姑娘，不要小腿，把大屋要小腿。咱二宝你是哥去啊？我哥去，我叫你去那么拿的。有谁呢？有必要看你。Thank you.